好的，我们第二轮的检测马上就要开始了。在开始之前呢，我还要请上一位大咖，他啊是来帮林书豪加油助威的，他就是著名的篮球运动员李群。李群，中国篮球名将，传奇后卫，他曾连续三个赛季代表广东省篮球队出战，取得了中国职业篮球赛总冠军。好像很熟哎，对，已经六七年了，所以是老友相见。对，那你们平常最亲热的时候会有什么样的肢体语言吗？我们会打篮球对抗。哦，以球会友是吧？那今天李指导来给我们书豪加油助阵啊，对战这个机器人，你有什么样的期待？我想机器人呢，应该没有人类强大，是吗？那我们在一起合作，那我们会更加强大。好的，林书豪大战篮球机器人，现在开始。本轮检测分上下半场，林书豪与投篮机器人分别进行投篮，每次限时一分钟，累计进球多的一方获胜。首先出战的是投篮机器人，你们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好，来，上半场一分钟计时现在开始。计时现在开始。第一个球没有投进，这是我们的机械臂的战略战术吗？想要迷惑书豪吗？哇，第三个还没进啊，太出乎意料了，从来也没出现过，刚开始投就是连续几个不进，这个懵了，当时感觉。好，两连发。第三个漂亮，四个，啊，渐入佳境了，呼，哎呀，怎么办？又没进。我们平时测试也不至于这么差的成绩，我想可能就是追踪计算上可能出现误差了，然后它就会连锁的反应。还有最后七秒钟，五、四、三、二、一，一分钟的时间，我们的投篮机器人进球颗粒是六颗。你准备好了吗？说好。投篮机器人，我来了。一分钟，上半场计时开始。加油！移动篮筐最重要的就是你提前量的球速，什么时间刚好是在球和篮这样的遇见，这样的话就可以保证你有更高的命中率。好，已经过去十秒钟了，现在进球颗粒是三颗。哇，好，加快速度。哇，四颗了，比分已经追进了五颗。停止的那一刹那，这是最好的投篮时机，但是为了提高投篮的数量，那我们就会在移动当中也会出手，那自然进的数量也会更多。还有26秒的时间，快一点，漂亮，11分，哇，翻倍了，马上，哇，太厉害了吧。当他连续有两个不进的时候啊，他就会降低他的出手速度，做速率上的调整。还有最后2秒钟，1秒钟。